could be any of them, really. But I think it's cricket. But I'm not sure. But the reason I think it's cricket is... 听到了吗？连续2个咳嗽跟在了选项 D 的后面，最终 Charles 相信的队友成功拿走了100万英镑的支票。这是一个问答游戏，首先会从报名表中选出10名参赛者，参赛者需要在抢快环节中将问题的答案按次序排出，回答正确且速度最快的参赛者即可以参加挑战100万奖金环节。每答对1题，则可进入下一题，一共15题。答对第1题，则可获得1000元；全数答对，则可获得最高奖金100万元。其中奖金还设定了2条保险线，分别为8000元以及6万元。只要答题数超过了保险线的位置，下次答错则可获取保险线的奖金。当然，如果挑战者遇到实在没把握答对的问题，可以选择直接放弃，那么这样就可以将上一个题目所对应的奖金带走。另外，参赛者在遇到不确定或者不会的题目时，有3个锦囊可以使用，分别是50-50、打电话以及问现场观众。它们的功能分别是：电脑随机剔除2个错误选项，由官方拨打参赛者事先选好的智囊团，通话时间为30秒；由全场所有观众选出认为正确的答案，并列出观众选择的百分比。整场问答游戏中，每个锦囊只能各使用1次，但一个问题可以使用多个锦囊。这种紧张刺激又互动性极强的节目效果，在当年引起了很大的反响。超级大富翁由谢振武主持，不过这个版本我没有看过就是了。虽然英国版跟香港版的百万富翁大致相同，连最高奖金也同样是100万，不过英国的100万可是英镑啊！2000年100万的英镑跟港币可是差了10几倍呢。如此高额的奖金吸引来了不少的参赛者，然而能成功将100万带回家的人少之又少。当中就有一名英国皇家少校，曾经就成功答对了全部的15题。然而这些2001年的节目完全没有在电视上播出过，而且节目制作方连给出的100万元支票也取消兑现了。原因是工作人员发现这位少校 Charles Ingram 在答题时作弊了。那么他是如何在好几台摄影机不停运作的情况下作弊的呢？摄影当天的第1个环节， Charles 跟其他7名参赛者一起在抢快去答题。7名参赛者回答正确，当中 Charles 以 3.97 秒赢得上擂台挑战100万奖金的机会。为了在这个环节中脱颖而出， Charles 每天都会在自制的按键器上训练20分钟。前面的4题 Charles 都回答得非常果断坚决，第5题稍微犹豫了一下，但是他依然答对了。第6题 Charles 用了一个问现场观众的锦囊，在观众的帮助下，他成功来到了第7题。此时奖金来到了2000英镑，已过了第1条保险线，也就是说，无论接下来答对与否 ，Charles 都可以拿到1000英镑。第7题 Charles 又用掉了一个锦囊，他打给朋友询问答案。虽然回答正确，但是这个时候还有8题没答，越到后面的问题越难。但是3个锦囊他已经用掉了2个，几乎没有任何人认为 Charles 可能拿到100万。幸好这个时候导播发出了一个提示音，指示主持人今天的录影就到这里为止。是的，这个节目是个跨场节目，并不是在1天之内录完的。第2天 Charles 从第8题开始，此时他的奖金已经来到了4000英镑。当主持人问到今天是否有特别的策略， Charles 表示今天的策略就是要慢慢来，更加保守一点。从这个时候开始，大家留意节目在进行时是不是有什么异样。 I would have thought that it would be Aristotle Onassis. Well, Ronald Reagan, I mean, I know who he is, and I don't remember him ever being married to Jacqueline Kennedy. I'm pretty confident it's Aristotle Onassis. It's the right answer. You got 8,000 pounds. 第10题 Charles 表示自己对流行音乐不是很在行，于是他用了最后一个锦囊50-50，去掉了2个错误答案。但奇怪的是，原本 Charles 相信 A1 就是答案，因为他只听过这个乐队。I think it's A1. I think it's A1. I think I'll go for A1. I'm going to go for A1. A1 or Craig David. 然后突然间 Charles 说
自己在家里猜题的时候，80%都是错的，所以他突然改了选项 D， 然后他就对了。相信大家看了这2题之后，应该已经发现了很不寻常的来自 Charles 的妻子以及背后的咳嗽声了吧？是的，节目制作方认定 Charles 作弊的方法就是通过咳嗽声来确定正确答案。Charles 说的慢慢来的答题策略，其根本就是将4个答案都读一次，而背后的常进人在听到 Charles 读到正确答案时，就会咳嗽一声，让 Charles 知道这就是正确答案。不信是吧？接下来的几道题目就更为明显了。此时 Charles 已经答对了10题，已越过了第2条保险线32000英镑。接下来无论答对与否，他最低都能拿走32000英镑。接下来的4题，因为没有了锦囊， Charles 都是把4个选项都读一遍，让同伙来选择正确答案。I mean, it could be any of them, really. But I think it's cricket. But I'm not sure. But the reason I think it's cricket is... 听到了吗？连续2个咳嗽跟在了选项 D 的后面，而在他读出其他选项后是没有咳嗽的。Could be lawn tennis. It might have been lawn tennis. Maybe it was polo. I'm doing this again, sorry. I think it's least likely to be rugby union, I would have thought. Rugby union, polo, or cricket? I think if I had to guess, and I can, I think I'd take cricket. 毫無疑問，他又對了。I think it was Holbein. It's Holbein. Sure, it was Holbein. Damn it. So I just rethink this for a second. Yeah, I'm sure it was Holbein. Sure of it. Yeah, I think I'm gonna go for Holbein. 其他几个选项后面没有咳嗽的画面，我就不再放了。我会把原始影片的连结放在资讯栏里，有兴趣的可以去看一下。You just won 125,000 第14题关乎50万英镑的这个问题 ，Charles 似乎也发现自己一直把4个选项都读出来，这种作弊方式好像有点明显，所以在这题上，在他坚持选项 C 的时候，大家仔细听。I think it's Berlin. No. 听到没有？听到没有？来，导播再来一次。I think it's Berlin. No， 很明显了吧？从 Charles 的表现来看，他非常不肯定这个问题的答案。照正常人的逻辑来讲，如果不答，选择带走已答对的题目所对应的奖金，那么他就能带走25万英镑。如果答错，他就只能带走32000英镑。这也是主持人一直在跟 Charles 强调的事情。我相信大家也都会选择止步于此吧。但是 Charles 依然选择继续答题。最后 Charles 还是延续之前的策略，将4个答案读了一次，而咳嗽声紧跟在了巴黎这个选项。And I think it's Paris. 毫无疑问，又答对了。最后一题，奖金来到了100万英镑。一样 ，Charles 又说自己不太清楚答案，连主持人都忍不住吐槽了。Charles, you haven't been sure since question number 2. 还是一样，正常人在不确定答案的时候，就拿着50万英镑走了，而不是冒着可能失去46万8000英镑继续答题。但是 Charles 就是背道而驰，因为他知道他背后有个相当靠得住的队友。一样的策略，咳嗽声紧跟在了 Charles 读出选项 A 的后面。I think it's a nanomole, but it could be a gigabit. I don't think it's a megatron. I don't think I've heard of a Google. Google. 最终 Charles 相信的队友成功拿走了100万英镑的支票，只是这张支票很快就被节目制作方取消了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到底谁才是 Charles 背后的这个常进人？这个人又为何如此神通广大？除了 A1 那一题有关流行音乐由 Charles 的妻子代答之外，在手机收不到讯号且没有 Google、百度这种搜索引擎的年代，他几乎每一题都为 Charles 提供了正确答案。如果这个人这么神的话，他为何不自己参加这个比赛，自己一个人拿走100万英镑呢？
一般这种摄影棚会架设多台录影设备，同时在多个位置也会有多台收音设备。在节目审查阶段，工作人员发现，节目录制时，全场一共录到了192声咳嗽，当中32次来自抢快区，有19次咳嗽是很明显的。这些咳嗽声都来自一个叫做 Taekwon 的参赛者，这个人是大学讲师，相信 Taekwon 就是背后默默帮助 Charles 获胜的常进人。于是电视台高层拿着我们看到的这卷录影带，将 Charles、他的妻子 Diana 以及常进人 Taekwon 告上了法庭。除了这卷录影带，控方还提供了另外2个证据。首先是工作人员在 Charles 赢得100万英镑之后，在 Charles 跟他妻子的更衣室听到了2人争执的声音。赢得了大奖，本应该是一件极其兴奋的事，为什么会起争执呢？猜测他们争执的内容有可能是妻子在埋怨 Charles 不应该作弊的这么明显，应该在10几万、20几万的题目时就该收手了。第二，当时同坐在抢快区的竞争者之一 Larry 在庭上表示，他也知道 Charles 那些问题的答案，所以他肯定 Taekwon 的咳嗽就是为了要帮助 Charles 选择正确答案。接着让我们来看一下辩方的观点。首先，正如工作人员所说，全场有192次的咳嗽声，大家看到的版本，也就是上交到法庭的版本，是剪辑工作人员将 Charles、主持人以及 Taekwon 所在的抢快区的声音独立出来的版本。他故意将 Taekwon 的咳嗽声调大了，因为这一期节目也没有在电视上播出，所以我们根本不知道正常的版本会是什么样子的。而且 Charles 在现场听到的声音根本很杂乱，况且当时又处在如此紧张的气氛，他如何区分哪些是引导他的咳嗽声呢？而且当时的主持人也表示，他在现场根本没有注意到有明显的咳嗽声。不过他也认为 Charles 的表现跟大家不一样，看似从第5题之后就再也没有100%肯定答案的他，居然冒着失去大笔奖金的风险继续答题。对此 Charles 表示，其实这些题目他都知道答案，只是为了当时的节目效果才表现出一副傻傻的样子。要说真正受到场外观众影响的，就是 A1 流行音乐那题，因为在他选择 A1 的时候，大多观众都表现出了不可思议的惊呼声，所以他才更改了答案。第二， Taekwon 声称他是因花粉以及灰尘过敏才会不断咳嗽，这一点也得到了医生的证明。他说自己的咳嗽声与答案吻合，完全是一个巧合。但是当时节目的经理则表示，在录影期间，他注意到了明显的咳嗽声就是来自 Taekwon。当他观察 Taekwon 的时候，发现他正在跟其他参赛者讨论答案，然后突然面向 Charles 所在的主持人区咳嗽。对此 Taekwon 表示，不然我要对着别人的脸上咳嗽吗？不过有意思的是，在 Charles 获胜后，下一场就是 Taekwon 获得了挑战100万奖金的参赛资格。但是当他坐在选手区的位置后，就再也没有咳嗽过了。而 Taekwon 的回应是，在录影前，他在镜头前连续喝了好几杯水，才缓解了咳嗽的问题。不仅如此 ，Taekwon 当时挑战奖金的成绩是答对了7题，在第8题的时候答错了，最终只带走了保险线的1000英镑。这里还有一个问题 ，Taekwon 跟 Charles 是如何认识的？警方发现 Charles 参赛时不是分了2次录影吗？第一次录影结束的当天晚上 ，Diana 跟 Taekwon 有过短暂的电话联系，相信他们就是在这次联系中讨论了作弊的方法。对此 ，Diana 表示，在英国有不少人都想拿走这100万英镑，于是他们组建了一个智囊团，共同学习，共同勉励。Diana 跟她的弟弟也是这个节目的狂热粉丝，曾经也都坐上了这个挑战的位置，2人都拿走了32000英镑。而 Taekwon 也属于这个智囊团，当时只是看到了熟识的名字，打了个电话，大家互相鼓励一下而已。然而，纵使辩方的答复再如何完美，法院最终依然判定3人欺诈罪名成立。Charles 两夫妇被判处18个月监禁，缓刑2年 ；Taekwon 只是判处12个月监禁。另外，3人均被罚款15000英镑，还有1万英镑的起诉费用，还要支付辩护费用，这让他们3人总共喷出去了115000英镑。可以这么说，虽然被定罪了，但是最终是用金钱换回了自由身。没想到，就在同年底 ，Charles 又被卷入了一宗保险欺诈案，他涉嫌隐瞒索赔时被保险公司告上了法庭。在这2起事件之后，陆军委员会强制让服役了16年的 Charles 辞去少校职务，但表示并不会影响他的养老金权利。Charles 也数度面临破产的危机。直到今天 ，Charles 依然表示，他并没有在节目中作弊，也依然在寻求上诉的机会，以还自己清白。截至目前为止，虽然没有洗清罪名，
但是他已经成功将妻子的起诉费用及罚款取消了，而两人各25000英镑的辩护费用也最终降到了各5000英镑。